大家好。今天呢天气还可以啊，虽然气温呢有点高，但想着一天都应该不会下雨吧，所以还是出来骑行。但是为了省点力呢，今天还是选择地铁加骑行。现在呢，我向着市广路地铁站方向骑行。到了地铁站，我就把我的车罩套上，搭乘一段地铁。但是方向呢是希望去到南沙方向啊。去往南沙那边呢，无论是18号线还是4号线，就这2条地铁呢是可以去到南沙的。但是我都没有搭乘过，所以看看今天要去搭乘哪一条地铁，就到了车站再抓阄吧。随便搭乘一条地铁，去到某个站呢就骑行一下，然后呢再搭地铁去到另外的地方，或者就回家。大概就是这么一个简单的设想。好了，祈福交通中心呢已经在我旁边了，现在呢我就去搭地铁了，咱们一会儿见。现在呢，我已经在大学城南地铁站了，搭乘的7号线呢到了大学城南。现在我正对的呢就是4号线，从这边呢可以去到南沙客运站，我们就搭这个车去南沙。去往权益路的乘客，请准备。共创宜良好乘车环境，请勿在车厢内饮食。使用电子设备时，请勿外放声音。请为老人、孕妇。本次列车终点站为南沙客运港，本次列車終點站為南沙客運港。The destination of this train is Nansha Passenger Port. 下一站金州，下一站金州。The next station is 金州。去往双山大道广州市南沙中心医院的乘客，请准备。为了您和他人的安全，车厢内请勿使用自带座椅。下一站金州，下一站金州。The next station is 金州。去往双山大道广州市南沙中心医院的乘客，请准备。为了您和他人的安全，车厢内请勿使用自带座椅。列车即将到达金
洲站，列車即將到達香洲站。今天从大水城南坐了14个站，现在来到了香塔，离终点站呢还有2个站。但是我知道这边有一个老圣，准备从这边呢下车去逛逛，骑车走一段从明珠湾大桥开始的一段绿道，大概有7公里左右，非常美的一个绿道。好，现在准备下车了。好了，现在下车了。唐坑站，这个站的颜色很不错，挺环保的。刚刚在车厢里面呢，稍微漏了几段啊。这个地铁呢，从地下又去到了地面，最后又回到了地底下，是连接广州到南沙的一条独有的地铁线啊。我们来看一看这边的出口情况。我觉得应该走环市大道南吧。好，从这边出站啊。其实广州地铁的每一个车站啊，都做的还是比较简洁，现代感，应该也比较方便，因为各种自动扶梯、电梯等等呢，都一应俱全。看看啊，这一趟过来要12块。这边呢有一个街区图，稍微来看一下啊。我现在从 B 出口出来，应该呢可以往这边走吧，还是应该从江南路走吧，才能够去到河边。好，今天呢是我第一次搭乘地铁来南沙。一直有这个想法，但是呢，对我们住在祈福的村民来讲啊，最方便的呢就是搭乘22号到番禺广场呢转18号地铁。但是呢，到了南沙这头啊，无论你到横沥还是到终点站万顷沙，然后就没有地铁可以接驳了。你如果要去南沙其他地方呢，可能就要转乘公交，就比较麻烦。我今天出门的时候呢，也是想这样走的，但是到了南站，结果呢，7号线的去大学城方向的车先到了，那我就还是坐的7号线，再转4号线来到了这里。嗨，大家好。现在呢，我已经出了我身后的这个唐坑站啊，4号线的 B 出口。然后呢，我就想到一条旧街，一个老镇去逛一逛。最终呢，我是要去到
胶门水道啊，从那边呢顺着胶门水道骑一段已经建成的河边的绿道，大概有7公里长啊，所以以前来过，今天再去转转，好吧，准备出发。车站边上呢，就是一片非常散乱的电单车、单车的停车场。看来方向没有错啊，我现在走的这条道呢，就是这边的一条主街道，应该就叫江南路吧。显然啊，这是一条很老的街道。那么对于以前呢，都是处于农村地带的南沙来讲，是有一个这样的居民的社区，或者说一个自然而然形成的一个老的这种小镇呢，我觉得已经是难能可贵了。但是如今的南沙正在面临巨大的发展，当地的这些人口或者说这些基础的设施呢，是完全无法支撑了南沙的发展，所以这边呢到处都在轰轰烈烈地进行各种各样的改造工程。那这个旧镇呢，我想可能在不远的将来也会变成一片新的城区。今天呢，我是特地带着我的单车搭乘地铁来到南沙，但是前前后后呢坐了真的20来个站，可能20个站都不止了，因为22号线虽然只有1个站，但7号线呢就坐了8个站，再加上4号线呢又坐了14个站，坐了23个站，辗转来到南沙，真的来一趟也不容易。因为平时呢都是开车来的，从来也没有像今天这样子是坐着地铁来。这个地方来了以后有点方向不明了啊，看看到底应该要怎么才能够走到江边去呢？哇，你看村里的这些小道啊，这些餐馆都是一家接着一家，既然它开着呢，我想它应该也有一定的生意做，所以这边应该外来人口已经非常多了。因为本地人呢一般是不会在外面吃饭的，都买了菜在自己家里做。你看这种也不是旧村，它就是那种老式的街道，就一看呢就是感觉比较陈旧的这种建筑物。我的右侧居然是一个南沙影剧院啊，还蛮现代的一个建筑。南沙62路公交站。现在来到了一条稍微大一点的街道上，这边呢同样也有不少餐馆，但是更多的呢可能就是跟生活有关的，配眼镜啊，这种车辆维修啊，中国移动啊等等这样的小店。其实呢，今天气温还是蛮高的，34、5度，并不是一个特别适合出来骑行的天气。
但是呢，我总觉得还是要找一些这种活干，出来随意的骑行一下。所以折中了一下呢，就是通过搭地铁啊，刚才坐了1个多小时的地铁才来到这里，省了我很多力气。那么剩下的呢，就在南沙随意的骑行，闲逛一下。看来这个旧镇的面积还蛮大的，我转了好几个圈呢，都没有转出来。但是我抬头一看呢，前面已经有了很多的高楼，相信呢，这个地方已经到了一片新开发的区域的边上了，应该马上就可以见到河岸了。到南沙来骑行过好多次，但每一次呢都是开着车来的，就把车停在某个地方，然后呢再换我的单车骑行。你看这个左侧呢，一栋又一栋的高楼，都是新建的居民区公寓房。就这一楼的质量呢，跟我刚刚穿街而过那个旧镇的面貌啊，形成巨大的反差。那这种房子呢，就看上去像一片新区的模样啊。你看，还有一些像我右侧的这种小别墅啊，小的连体别墅，哎，我看建的也相当不错呀。骑个车呢，就可以慢悠悠的、从容的在这种新的街区，但是于我们而言都是比较陌生的地方呢，随意的来走走。这边有些路恐怕还没有开通。看到对面有一个商场，好又多生活超市。这个边上呢，虽然是新的街区啊，但是呢，已经有很多的这种商铺啊，都开了各种各样的店。哎，看来我走的路没有错啊。前方呢，我就看到了明珠湾大桥，那座红色的桥了。我就是想从那边开始我今天在南沙绿道的骑行。前方还有麦当劳，不错啊。但是感觉这个地方呢，好像都被封闭着的状态啊，所以还是掉头从别的地方绕出去。
也不知道什么原因啊，可能还在建设过程当中吧。你看，这种明明是新的街区，那看着非常凌乱，街道也非常的脏。然后这些卖水果的这种摊档呢，就随便的摆卖在街上，让人感觉有一种新城区却疏于管理的状态。右侧呢是一所学校吧，原来是广州市南沙小学。从这边呢就出到了滨海大道上了。前方呢，我已经看到明珠湾大桥了，就到它的跟前去看一看。从那边呢，开始今天的南沙骑行。这边呢也有一段时间没来了，我看这条马路呢，虽然还没有延伸出去啊，但是这一段呢已经整理得比较干净啊，不但建了学校，更多的呢是绿地。你看那个右侧起了很多的摩天公寓楼啊，这边呢是珠江地产的一个楼盘。这个小区门口真的还比较漂亮啊。这边呢确实有很多房子雨后春笋一般的建了起来，但是呢，我相信入住率其实并不很高，大家都在观望，因为这段时间呢，南沙发展的势头明显减弱，或者说呢，整体的经济在收缩，也顾不到这种新的区域的建设了，因为实在成本太高。那这里呢，就是我今天要来的，前面就是明珠湾大桥。那这条路呢，以后是要修通到那里去的，但是很遗憾啊，空有规划，远远没有付诸实际行动。从对面的明珠湾大桥这一路过来，这里就是礁门水道啊，对面的就是万顷沙。再往前去呢，有不少的桥梁。那我现在正对着的是福州大桥啊，这是去龙穴岛南沙港那边的桥。再过来一点啊，就稍微右手边一点的呢，是一条铁路桥。
总之呢，南沙这边呢，将来要建很多的铁路、地铁，当然也包括一些快速路。远期规划呢看好，但是近期呢，有些发展失速啊，就是有些让大家感觉虎头蛇尾的感觉啊。好，那我就从这边呢开始我的骑行。广州这边呢，就把这个骑行道或者散步道啊，称之为碧道。那更多地方呢，称之为绿道啊。为什么叫碧道呢？我的感觉就是，珠江三角洲这边呢，水网纵横，很多这种绿道呢，它其实都是在这种水道边上来开辟出来的。水呢就蓝色啊，所以用碧道呢，我觉得也是可以的。但是这种碧道呢，就像大家看到的，它刷了一层蓝色的漆，经过1-2年以后呢，这个漆就褪色了，再加上工程质量的问题，有些地方呢就坑坑洼洼，更有一些路面底下呢，有那种很茁壮在生长的榕树的树根，所以过段时间呢，你再来看这个碧道啊，就不是新建成那个时候那么漂亮的颜色，而且呢，不仅有成就感，还会有坑坑洼洼的这种感觉了。所以这边呢，很多都是形象工程。刚建完的时候，拍些照，拍些视频，就让很多人呢为之雀跃。但是实际上，它很难维持下去。当然了，等到它实在不像话的时候呢，政府又会组织一批人，会出钱重新再修复，大概就是这样啊。那这样的好处呢，就是不断的制造就业的机会。这个地方呢有一个绿地，算是公园吧，但是这个里面我还从来没来过。然后现在在修路吧。这里呢，就来到了一片算是滩头了啊。对面那个桥呢，就是我刚刚说的福州大桥，去到前面的龙穴道。这边呢，应该还没有完全建设好，就到此游吧。
这还是有一些原始的这种沙地上啊，随意的来往前切断啊。好，略事休息，喝了一口水。现在呢，就回到这条碧道上骑行。虽然天气有点热，但是呢，在这么清爽的路上骑行，关键也没有人，而且风景独好。右侧就是宽阔的胶门水道，而这一路前去呢，都是这条漆成蓝色的碧道，两边呢树木都种得很多，然后一片绿色，眼睛看出去呢就比较舒服。看到右侧也做了一些小片的湿地啊。总之呢，这些南沙的马路绿化的还是相当不错，而且从整个城市来讲呢，最多的可能就是各种各样的公园，因为呢这边是算靠海面江嘛，所以得天独厚的条件，就使得这边你望出去啊，你都可以看到，不是绿色就是江河，就很开阔，很养眼，这种感觉相当不错。现在呢，我骑过了福州大桥，继续往前骑行。这边呢也建了很多的设施啊，比方说需要的话呢，有洗手间呢可以利用。我看这边有骑到清水路段的
道路我们骑到更清水的地方去走走，吹吹江风。当然这边呢就没有任何遮掩了。我的左手边马路的里面呢，这边应该是科学园区啊，最好的地块呢都给了国家的各个科研单位。那大部分的科研单位呢都从全国各地啊搬到了这里，大家占地为王，盖了自己的研究的大楼、办公的大楼，可能也有很多呢是一些单位里面住的人、工作的人的住所。总之呢，还是按照国家的计划分配啊，来完成的这片开发。所以老实讲，这边没有什么活力，因为它都好像是一些政府部门一样，它并不产生太多的价值。无非呢，就是原来身处内地的比较闭塞的2、3线城市、3、4线城市的这些机构呢，找到了机会，摇身一变呢，就变成沿海地区的居民，也就是为了这些目的，很多人呢就跑到这边来了。我记得几个月以前呢也来过南沙啊，当时应该去的是横沥岛尖，还有可能就是灵山岛尖吧。就那边呢都有一些大的工程没有完成，就原本已经收拾得非常干净的景观，那些马路呢又重新拆掉，又搞得一片凌乱啊。但是那个时候去的时候呢，就感觉这个水都很满。基本上都满到了这个现在骑行的这种骑行道上啊，但现在呢，你看啊，过了一段时间，我们再来看这个水位啊，就退的最起码好几米之下了吧，就都是那些乱石了，所以这边的这个水位啊，涨潮、退潮，对水平面的这种影响非常之大。所以我想象呢，因为这边有巨大的码头，南沙港已经发展到第5期了，而且进来的这些船呢是越来越大，吞吐量也越来越大。在这种情况呢，这些潮汐的升和降啊，应该对那些大船进出港会有不小的影响吧。大概只有节假日和周末呢，这边才会有一些居民到这边来休闲活动。像今天这样的平日呢，真的是没什么人，
我以前也来过几回啊，基本就这种感觉。一边呢晒着太阳啊，背后有些发烫，但同时呢，迎面而来的那个江风啊，又带有些凉意啊，所以这个冷热之间呢，就感觉产生一种很奇妙的感觉啊，就是你一边呢就觉得有点晒啊，但一边呢你又很想奋勇向前。你看右侧这个江面啊，有很多接近河岸的地方啊，都已经落了底了。原本呢，前方是一个叫大角山公园吧，就是珠江口的一个非常漂亮的公园啊，但是一直在维修，一直在重建，好多年了都没有正儿八经的开放。这也没有路可以上去。本想找一条坡道啊，就上去了，但是没有找到，我们就继续向前吧。我今天特地提前了2个站，这个就下了地铁，然后呢，打算沿着这个河边或者是什么道呢，就骑到4号地铁终点站南沙客运港，然后在这边呢，再去找个地方吃饭，或者呢闲逛一下，最终呢，从终点站再搭乘地铁回去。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打算。按照计划呢，我现在骑着这条道啊，以后一直可以通往黄埔大桥，然后后面那一段还没有建成的道路呢，也会建成，大概有20来公里的这么一个很长距离的绿道。
等到它建成之时呢，我相信就是很多骑行爱好者到这边来奋勇争先的时候。我记得我以前曾经来过，再到前面的就是南沙花园酒店的地方了。它那边好像有个门是不让进的，看看今天如何。看来这边照样是关着的啊。好吧，果然是不同的。这里呢都在进行建设，到处都是围蔽的状态。而前面呢在建大角山隧道，相信也是无路可去了。现在呢，来到南沙花园酒店里面啊，你看左前方呢，很漂亮的一座建筑物呢，就是南沙的花园酒店。它刚开的时候呢，我们来过几回的。这个地方真的选得非常的漂亮，非常好，有水，有山。刚进到南沙花园酒店里面转了一圈，但是遇到保安说这个单车不让骑进去，那我就干脆掉头出来了。正好也没有电池了，换了一个电池，我们继续在南沙骑行。可以看到这边风景很好，我的左侧呢就是一个小湖，右侧就是一个小湖啊。只可惜呢，这边很多路段都在施工。
右侧在建大角山隧道，封了去路。我看到右侧有个牌子，香港科技大学霍英东研究所。这个霍家呢，大家都知道，跟政府的关系好。当然，在政府需要的时候呢，也助了一臂之力。结果呢，就因此盘下了南沙大部分的土地，成了南沙最大的地主。虽然老先生已经过世，但他的儿子、孙子还有下面的几代人呢，应该是吃不完、用不完了啊。所以你可以说这是一个资本家的眼光，也可以说这种权钱结合的一个结果啊。就这些事情吧，就反正每个人有每个人的看法吧。但是也不能否认，确实在商海当中，最后成为赢家的那几位之一啊。所以你看这边呢，还有很多霍家的，就为了保持这片土地啊，就做了一些设施，搞了一些名堂啊。你有那么大个地方，搞了一个中医的一个医院吧。这个地方整个名字应该叫南沙资讯科技园，就是安了一个名头，圈了这么大的一片地方，就坐等机会啊。然后呢，很多土地慢慢都会盖起房子来。今天幸好南沙这边呢，真的还是有些风啊。就我骑行的过程当中呢，就迎面吹来的风还是有些凉意，就让骑行呢变得比较的舒适。这边呢有一个餐馆，到了后门了。就这个地方呢，一直说要整理，去了一些违章建筑啊，看来搞得也不怎么样。
现在呢，进入一条小村边的一个村庄里面啊。就以前这里据说要花大力气把它改造成一个水乡，但是呢，我刚刚看了一下那个河村边的餐馆门前的那片河涌啊，就基本上没什么变化。哦，那我就在这个村里的村道上借道骑行一下啊。现在呢，我拐入了天后路啊，就南沙我最喜欢骑行的一条小马路。虽然它因为边上建了很多楼啊，已经少了一些以前那种原汁原味的乡村的风貌，但基本上呢，它还保留着一些树林，所以这条林荫路呢，骑起来是非常的舒服啊。从这边呢，可以一路骑到南沙客运站。这条道路的这边呢，还保留着几家工厂。过了这段呢，就是居民区了。一边是山体，现在被开辟为一个运动公园。从这边开始，你看左手边呢，都是居民区，都是新建的高楼了。而我的右侧开始这片山脚呢，就建成了一个体育公园。
我想呢，只要热爱生活的人呢，都会喜欢这样的环境啊。如果住在这个附近，每天在这种小道上跑步、骑车，我觉得都是非常不错的环境。这里呢是体育公园边上的一个小池塘，应该是个鱼塘。平时我经常看到有很多人在这边钓鱼的。刚刚已经拍了很长一段时间了，觉得要打住一下，所以在这边呢就先结束这段的拍摄，分享给大家。谢谢大家的跟随和观赏。我们一会儿见，拜拜。